最近闹得沸沸扬扬的广州地铁8号线大叔被疑偷拍自证清白后仍被曝光事件引发关注。这时我想起了我亲身所遭遇的事情，我被女生控告性骚扰，到底真相如何呢？我后面会讲。先请大家看几个关于川大女生事件的视频，看完这几个视频大家就明白了。这太让人气愤了！川大女研究生污蔑坐地铁的大叔偷拍，在大叔自证清白之后，他却把拍摄了大叔的视频发布到了网上，试图网暴一个清白的好人。6月7日，在广州的地铁上，一个觉得自己穿的衣服太脏，不好意思坐在位置上的中年大叔蹲在地上看手机的时候，旁边一个川大的女研究生却误认为这个大叔在偷拍他，于是大叔打开了手机的相册来证明自己的清白，根本就没有偷拍任何人。而这个下不来台的女生为了掩饰自己的自作多情，却大声地训斥这位中年大叔，说你小心点，不要乱拍别人。如果事情到这里就结束了，我觉得这个女孩的行为还是可以原谅的。这位中年大叔也并没有想跟你计较的意思。但是显然这个川大新闻系的女生意识到了，如果把这个大叔发布到网上，并给他打上猥琐男的标签，一定会蹭得很多的流量。于是他也这么做了。他在没有任何证据证明这个大叔偷拍他的情况下，把这个大叔发布到了网络上，打上了偷拍女性惯犯的标签。为了赚取点流量，不惜让一个无辜的男人名誉扫地。但是广大网友也不是那么容易糊弄，大量的网友站出来发声说，你有什么证据证明这个大叔在偷拍别人？为了蹭点流量，难道你的脸都不要了吗？可是这个时候他却装着楚楚可怜的回应说，你们不要再网暴我了，如果这个人他没有偷拍别人，他为什么不替自己发声呢？大家听听这是什么逻辑？这是多么让人熟悉的逻辑啊！如果我不是他撰稿的，他干嘛要扶我？这是多么不要脸的逻辑！大叔不替自己发声就有罪吗？这个大叔很有可能是一个背井离乡在外打工的劳动人，他甚至可能都不知道如何在网上为自己发声。当有人试图污蔑他，让他打开相册的时候，他完全有权利拒绝这个无理的行为，但他还是老老实实的打开了相册来证明自己的清白。但这个自作多情的无奈女人却不可理喻的，想要通过网暴这位大叔来证明他的无辜，不要廉耻的来毁掉大叔的人生。但是这次你的算盘打错了，你这个行为很有可能毁掉的是你自己的人生。川大新闻系的女生冤枉了大叔，并且涉嫌侵犯大叔的名誉，网络暴力，这些都是严重的行为，舆论自有公道。大家来看看我所遭遇的性骚扰事件，请大家看微信聊天记录。我因为在矿公司工作，5点多就上班了，一般早晨4点多起床。我在凌晨4点45分给这个女生发了信息，问她关于上矿山工作的事情。这个女生就说我骚扰她，还臆想我作为教练手把手的教人开车，还会坐在腿上教开车。她是在一个500人的群里面说的，不是给我一个人说的。群里面的人看到这种情况都替我说话，有的人说发信息就是为了不打扰，如果真要打扰就打电话了。仅凭凌晨发送的几条工作信息就说别人骚扰，还在网上曝光，就和这个川大女生一样的德行。这个女生想学开手动挡的车，我是教练，她就用微信问我如何开手动挡的车，我就给她解释了一下，然后她说学会了开车，想去矿山工作，我就问她学的什么专业，想找什么工作，仅此而已，就被她说性骚扰，还在群里面污蔑诽谤我。我不想和一个奇葩的女博士争辩，我想看看大家的反应。果然群里的正义的人多，大家纷纷谴责这个离谱的女博士。我至始至终没有发表自己的评论，我知道这种事情的结果，我也不想和一个大龄女博士计较，我见得多了，心里有数，人间自有公道在。结合川大女生的事情，我想说的是，在没有确凿证据的情况下，不要去攻击别人，特别是不要发到网络上诽谤别人。国内有网络暴力犯罪的说法，澳洲也有网络诽谤罪，我也不想去追究这个女生的责任之类的。大家已经还我了清白和公道，希望我们这个世界多一些理解，少一些误解和臆想。
广州地铁8号线一大叔被疑偷拍，拿出手机自证清白后，仍遭女子曝光，引发网友热议。6月7日，广东广州地铁8号线上发生疑似偷拍事件，女子看见一大叔蹲着玩手机，怀疑对方是偷拍自己，要求检查相册。大叔同意让他检查相册，当场就翻相册自证清白。而女子并没有看到大叔手机中有任何偷拍照片和其他不堪入目的照片后，一句道歉的话都没说，还警告大叔小心一点，不要乱拍别人。本以为是一场误会，没想到随后该女子发微博把这位大叔曝光了，说大叔是猥琐男，还说大叔手法娴熟，一看就是惯犯，不是第一次作案了。还大言不惭地说，既然大叔没有偷拍，为什么不出来发声呢？为此引发网友质疑。女子这番行为举止彻底引发网友强烈反应，部分网友表示支持，而不少网友为大叔鸣不平，认为该女子涉嫌诽谤污蔑大叔。随后迫于舆论压力，女子删除微博。可是网友不买账，把这位女子扒了出来。该女子被爆出系四川大学新闻学院研究生，